今天来这首 Red Velvet 的 Cosmic。这是一首流行舞曲，舞曲一开始就是为了要跳舞，所以大鼓会很明显，像 Cosmic 就全部在正拍上面，蹦蹦蹦蹦，你可以很清楚的听到大鼓的声音，让跳舞的人一秒就能知道这首歌的节奏长怎样。这类型的曲风呢，会结合其他风格的元素，像是前面的这段就是 Disco 的感觉，鼓的部分是蹦恰蹦恰，再搭配上一个电 Bass 的音色，蹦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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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蹦。现在频道终于可以盈利了，不过介绍音乐的话呢，那些音乐都有版权，所以影片是无法盈利的。目前正全职在做这系列，所以如果觉得我的影片有帮助到你，或是觉得我影片不错的话，干爹干妈的任何超级感谢或是 donate 都是我继续做下去的动力哦，我会开心一整天的，感谢你们。这首 Cosmic 是用小调写出来的，有用到两种小调音阶，自然小调跟和声小调，一般音阶有七个音，而这首多了一个，尤其在副歌的时候听起来会有点不和谐，但又好像很和谐，也是因为这样让 Red Velvet 的歌变得很独特，有一种属于他们的味道在。如果你喜欢我这系列影片呢，记得帮我按赞分享出去，也别忘记 follow 我哦。